一声啼散满天星，城湖畔的芡农们迎来了第一轮鸡头米的采摘。鸡头米学名芡实，茎上花似鸡冠，故名鸡头，富有水中人参之称。经过层层去皮，一颗完整的芡实变成如珍珠般小巧玲珑的鸡头米，是阿婆们手工劳作的成果。鸡头米便从芡田到了餐桌，不时不时，一碗糖水鸡头米也是老苏州人记忆里难以忘却的家乡味道。鸡头米老了，夏天就过去了。